欧盟公布重建国防工业计划大纲，目标是在2030年之前，欧盟在欧洲的军火市场购买的占比要达到35%，也就是呢，欧盟这个计划执行出来就不会那么仰赖美国进口的武器了。乌克兰在黑海的战线攻势积极，他们用自制可携炸弹无人船集成了一艘俄罗斯1300吨级的巡逻船，把黑海舰队驱离乌国的海岸线。俄乌前线战况激烈，乌军处于防守状态，敌军炮弹越来越接近，但乌军阵地却寂静无声，因为弹药极度吃紧，士兵不敢浪费一枪一炮。Is this the worst you've seen it? Yeah, definitely. I think this year is going to be the worst year in the war. Well, I do know that there's certain units that they're running out of tanks.不过在黑海战线，乌军攻势积极。周二，军事情报局公布影片，乌军用自制可携炸弹无人船集成了一艘俄罗斯1300吨级的巡逻舰，将黑海舰队驱离乌国海岸线。俄军近日占领多个乌克兰东部城镇，制胜关键在于增派了战机空袭，进行精准轰炸，为地面部队开路。不过，这也给了乌克兰更多的机会击落俄军战机。乌军的报告显示，近期他们击落了7架苏-34战斗轰炸机和2架 A-50 雷达侦测机。开战至今，共击落15架俄国战机。泽伦斯基认为，乌军证明了自己的作战实力，呼吁西方尽快提供武器。Російські вбивці будуть відповідати, і це точно. Я хочу сьогодні подякувати усім нашим воїнам, усім підрозділам, які відновлюють безпеку та контроль і в українському небі, і у нашому Чорному морі. Україна довела, на що ми здатні.美国国会持续阻挠军援乌克兰预算，加上今年总统大选，对北约极度不友善的前总统川普很可能再次入主白宫。欧洲盟国意识到不能再倚靠美国。五号，欧盟官员公布重建国防工业计划大纲，目标在2030年前达到欧盟境内采购占欧洲军火市场的35%，不再重度仰赖美国的安全保障和进口武器。以德国为例，政府投入1000亿欧元进行军队升级，但绝大部分的花费都用在购买美国 F-35 战机和运输直升机。Peace is no more a given. Unhappily, the war is at our borders. And the Russia war of aggression has brought a great sense of urgency to step up our industrial defense capacities.俄罗斯也使出各种策略对抗北约。近日，俄罗斯窃听到德军高层将领的对话，讨论在乌克兰使用德国制金牛座巡弋飞弹攻击克里米亚桥梁的可能性。俄方将这38分钟的窃听内容公布在社群网站上，还指责德国尚未去纳粹化。据传，俄罗斯还要求召见德国大使，但德国否认。Aber völlig klar ist, dass ja solche Behauptungen wie, dass dieses Gespräch da belegen würde, Deutschland bereite einen Krieg gegen Russland vor, dass das absurde, infame russische Propaganda ist. 4号，北约举行自冷战结束以来最大规模的军演，来自10几个国家，共20000名军队参与。新入会的瑞典也首度派出军队和战机加入演习。俄罗斯和中国军事结盟，西方国家犹如芒刺在背，尤其两国现在还合作发展 AI 国防技术，更是一项警讯。中俄代表近日在北京会面，讨论将 AI 技术运用在军事武器上，以及发展无人潜艇、战舰、战机和地面战车。目前世界各国都大量投入国防 AI 发展，美国主导成立了负责任使用 AI 和无人技术联盟，避免不当使用 AI产生恶果，但中国和俄罗斯没有加入。中方高度重视。China pays close attention to security risks posed by military applications of AI technologies. 反对。China is opposed to using AI advantages to undermine the sovereignty of other countries. 国际刑事法院对2名俄国高级军官发出逮捕令，指控他们在乌克兰战争中针对平民攻击，犯下战争和危害人类罪。去年3月，
总统普京也因为战争罪被下了逮捕令。 TVBS 新闻综合报道。